去修理厂装大款，让保养车，最后却推出一辆自行车，看他什么反应。没有最尴尬，只有更尴尬。开干！兄弟们啊，到了，就这家了啊，干就完事了，走。老板，咱们这儿能不能保养车？咱这保养快修，每周贴膜都行。这么多业务呢？奔驰、宝马那些能不能搞了？没了吧？行，那你等着啊，我去把我那辆宝马开进来。行。A few，瞧咱的宝马有没有牌面？走，干就完事儿了。老板，把我这辆宝马车给他保养一下。说洋车咋保养？你不说什么都能保养吗？我这可是宝马。行，给钱都能干。给钱，我肯定给钱。那我就给你两条上些油。这个轮胎胎压检测，全车360度就行。行，费用得两千。多少？两千。两千？对。两千的话，我不保养了。确定是这样子洋车过来找事了吧？没有撤退可言。老板生气了，跟你解释一下啊，我这边呢是录一个段子，跟你开玩笑的。开玩笑的，别生气啊，别生气，录个段子。